根本还没亮。现在是现在几点？5:30，天根本还没亮，走吧。I'm running away from this pain. I'm trying to find a new way where the sun's shining down on my face. 对啊，昨天好好讲。昨天说2个长得像像，今天的颜色应该不是吧？哪2个？这个第一天。Where are you from? 台湾。Thank you. 感觉如果到前面会冷我们不出去吹风吗？是影片。现在要坐船，你觉得会听得到吗？现在要坐船去南怡岛，今天好冷，超级冷的。我们穿错衣服了，没有啦，是因为岛，我觉得是岛就会比较冷，你说是在因为在靠海，对啊，有可能。所以如果要来南怡岛，一定要穿外套。像在首尔市区的话，我觉得天气是蛮刚好，就是有太阳，然后亮真亮。的，就是有太阳又不会流汗。然后这边是就像你刚刚讲，就是可能因为靠海边，像我们去台湾，在海边也是风比较大嘛。我们今天是买那种 KKday 1日游的行程，我们之后还会去一起骑。你知道我刚刚查的那个 Real Bike，它的是轮子卡在铁道上，然后它就是可以选你直接要1人骑还是2人、3人、4人。我们今天就直接选4人骑的，然后一个人大概1600多块。是吗？对，1600。你刚刚说什么？脏了吗？我不要走给大家看看。还没，现在还没，但走那里一定会脏。你说这个地漂亮的就是这些树吗？我觉得。感觉像到了什么公园？我们现在往哪里走？现在我们刚好在一个，这样看得出来吗？我们刚好在一个十字路口，那我们要走哪里？那边好像有奇怪的茅草的味。那我们去看看。你觉得这里是不知道怎么讲就很像公园。但其实南怡岛好像本来就是主打的。就是那个冬季恋歌，我们去看一眼。就其实没看过冬季恋歌，我也没看过，所以就还好。但是它好像就是这里红的，就是那些。你知道？你知道什么？你知道冬季恋歌是什么时候？就是上映的。什么时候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想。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。我记得有点久，2007吗？我乱讲的，我们等下查一下。就是很久吗？就是有80年代的感觉吧。你说平常这一条是银杏好像是啊，地图上面写说，好像是中坡银杏路，但是因为现在不是季节，然后后面有一个人造瀑布。那我们继续走吧。那如果你朋友问你推荐，我觉得如果想要放松一下可以来，在首尔市区感觉就是，对我们来说啊，就是一直在逛街。这边就是很悠闲的散步，然后如果像就是今天早上讲的买那个1日游的话，早上就是直接有专车送来，我觉得这样也蛮方便的其实。其实里面空间看起来蛮大的。那这里面以前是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指给大家看。我们是从头搭来的哦。所以我们已经走到。我觉得我们现在在这里。就是导游说要贯穿整个岛的话，只要15分钟。然后我们现在在这边笔直的走，我们就可以直接走到路口了，走到出口了。然后表扬一下这个厕所，就除了干净以外，它里面还有放书现在我们要回家了，然后反而人变出餐，然后反而人变超级多。真的，刚刚船开过去的时候，船上也是大爆满，超香的，但根本就迫不及待享受。这样才会熟啊！很难，对不对？这个船好大。
没味道，不会没味道，看起来没颜色。但是菜，你不喜欢吃菜对不对？我喜欢吃高丽菜，是好吃的，但感觉可以再炒一下。再炒一下。台湾的都是酸。我喜欢黄金泡菜。这是我最爱的一套。啊，喂佢嚟先，跟住出嚟揾我咯，歡迎就 OK 啦嚇。如果后面不是我，你就被撞死。直接被。那你们进来，画面里啊？要转过来吗？这个是艾轩最期待的行程。哎，那你拿着。OK。看看，这个就是不够安全带。我扣好了啦。艾轩现在觉得怎么样？是他们最期待的，因为可以一边看风景。有安全带了。怎么样，各位？有点冷。要自己踩了吗？看一下。离前面太近。有小溪，还是干净的水。累吗？好冷哦，又冷又累。哇，好有感觉！像我们小兄弟，可能这有字，会有人大笑，还有人会大笑，还有音乐。你在干嘛？你喜欢吗？我其实觉得还不错。好浪漫哦。这是第3个隧道，好美的。哇！他只要弄一点小东西，游客就开心了。怎么样？哎，这是我的。我觉得超值得来的，虽然很累，可是就很漂亮。我们好像进入了一个很嗨的隧道，有点像夜店哦。对，整个很 clubbing。给大家看。连音乐都像夜店。对啊。这是餐厅吗？有一个叉子，温哎，真的哦，真的吧？没有哎，下车之后要自己走一段路。我最超细的。再来之后要回去就等这个浪漫的车，可那导游说就是因为它很烂又很慢。开始动了，但大家都觉得很慢，就差不多这个。 4公里，他要开始。下一站要去哪里？小法国村。是有那个小王子景色的那边。对啊，它好像它也叫做小王子村。嗯。然后像来自星星的你，它好像有一幕就是在那里拍摄。你有看过吗？有，我有看过。你有看完吗？有，我有看完，是我难得有看完的韩剧。那你现在有很兴奋吗？其实也还好啦。谢谢。
这里的小王子村，这里比较像很多个小房间，然后各个有各个的主题，对吧？这里比较像这样欧式的吧，就比较欧风，就喜欢比较欧风的人就可以来小王子。那我们现在要回去了，选择一日游的坏处就是时间有点短，就跟我们1个小时。因为有时间delay，所以好像有delay到哦。10点的外卖，我就给他吃，没人敢试，我就来卧薪尝胆，是这样用吗？今天是最期待的行程，好烫哦。I'm glad you came. I'm glad you came. 大家都跟我说最好早点到，不然好看的就会被挑走。